据外媒报道，在美国有一项民意调查令人震惊。在美国，超过大多数支持特朗普的民众表示，支持特朗普的美国州可以脱离美国，重新组建一个新的国家。反观特朗普的竞选对手拜登，也有近一半支持者有这样的想法。双方的支持者都表示，对方是邪恶的力量，让美国陷入了危机和不安。双方竟然都想让美国分成两个国家，这会有可能吗？美国是一个联邦政府，按照美国的宪法来说，美国的每个州都有权利通过民众的公投选择脱离美国联邦政府。而这次的民意调查很有可能将美国分为两个阵营，甚至有可能美国会为此分为两个国家。这是美国政府将要面临最大的问题。如果不能处理好这些问题，美国可能将遭受来自内部的最严重的损失。为何美国民众会产生让美国分成两个国家的想法呢？这可能是美国政府这些年来一直标榜自己是正义的一方，一直都在为全世界的和平做出贡献。可是美国对其他国家做出来的事情都是在破坏其他国家的稳定，让其他国家陷入战争和痛苦当中。这样的举动令美国民众厌恶，完全与正义不相干，让美国民众开始怀疑美国政府的正确性。还有可能是美国政府这些年来在军事上频频失败，不但对其他国家战争的理由是邪恶的，最后的结果也是落荒而逃，让全世界看笑话。这样极大地伤害了美国民众的自信心，让美国民众早已对美国政府万分失望。而且美国近些年来经济几乎崩盘，美国政府现在甚至陷入了关闭的风险，让美国民众开始思考新的出路，还要不要继续跟着现今的美国政府。看来美国政府这些年的做法似乎是把自己逼上了绝路，连自己国家的民众都不满意到如此地步，甚至产生了美国从此分成两个国家的想法。这样的行为美国政府会同意吗？其实环顾第一次美国的南北内战就可以看出来一些问题。当时美国北方就以正义的理由和美国南方开战，虽然当时美国南方一些州确实保留了许多不合法的制度，但是当时美国南方州就提出脱离美国这个联邦国家，在法理上是行得通的。最后美国政府只有通过战争的手段才让美国不至于分成两个国家。如果真走到了美国民众开始公开投票离开美国这个联邦国家，美国政府肯定不会允许美国分成两个国家，这样美国的实力会急剧的下降，美国政府可能会再一次的用正义的理由开启战争。美国政府如果再不能让美国的民众恢复信心，想必美国分裂将会是未来可能发生的事情。对此，俄罗斯媒体就表示，美国国内如此巨大的矛盾，这是正在走向第二次的内战吗？这次珠海航展上，歼31再度亮相，引起了国人的猜测与议论。到底歼31何时服役，会不会上舰？这些问题一直都困扰着大家。最近，歼155总设计师对我国下一代舰载机何时服役做出了表态，而这位总设计师恰好又是歼31古鹰的总设计师，让大家对我国下一代舰载机充满了期待。中国航空工业孙聪院士9月29日在珠海航展新闻发布会上表示，不出意外的话，我国下一代舰载机将在年内就能亮相。孙院士让大家别着急，很快就会有的。一般人说出这话，大家可能还不信，但是这番话从孙院士口中说出来就不一样了。要知道，孙院士不仅仅是我国第一代舰载机歼155的总设计师，还是歼31古鹰战机的总设计师。他的这番话让大家对我国下一代舰载机十分期待。要知道，此次航展上一段关于我国未来多用途舰载机的视频引爆了大家的眼球。从现场公布的画面以及视频来看，这款被外界称为歼25的舰载机和苏联研发失败的苏47非常相像，采用了可变式前掠机翼，外形极为科幻。难道孙院士说的年内就能亮相的就是这款战机？有人认为这款战机过于科幻，近期内不可能实现。孙院士口中的下一代舰载机很可能还是歼155，只不过是歼155的升级版本，让歼155战机具备弹射能力，让其能够在我国新一代航空母舰上进行作战。也有人对歼155就是下一代舰载机做出了反驳，虽然歼155会出弹射版本，但从根本上来说，它还是属于歼155升级版，根本不能算是下一代。他们认为孙院士口中的下一代舰载机，说的就是和歼20同代的第5代战斗机。有分析人士指出，歼31与歼20相比，体积更小，起飞距离短，更适合上舰作战，并且我国对于歼31的研发技术已经很成熟。之前还有过歼31在水泥航母上的照片传出，在年内进行亮相的可能性极高，所以孙院士口中的下一代舰载机非常有可能就是歼31。甚至有国人对歼31提出意见，如果能够上舰，希望它改名为歼35，寓意专打 F35。毕竟无论是日本还是美国，他们目前都是 F35的使用国。目前看来，非常科幻的歼25希望最小，歼155改进版与歼31的呼声最高。我国新一代舰载机到底是哪一款？年底就能见分晓。
在此，我们要对包括孙院士在内的科研工作者们表达敬意，谢谢你们为祖国的辛勤付出。日前，俄罗斯与美国在日内瓦举行了秘密会谈，双方的外交部官员表示，会谈相当的具有建设性。据了解，此次美俄秘密会谈的主要出发点在于消除两个核大国之间紧张关系。在会谈结束后，美国国务院和俄罗斯外交部发表联合声明时表示，两国代表团已同意成立2个工作组，其中一个工作组将研究未来的军事管制措施。对于这一结果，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米利这一美军高官认为，这场会议相当的富有成效。虽然说俄美之间的会谈并非什么新鲜事，毕竟无数次结果都说明了，尽管这2个国家经常要在国际事务上发生激烈的争吵，但不论当时的争吵有多么的激烈，可双方事后的对话也从未停止过。从当前俄美双方公布的消息来看，此次会谈的内容并不多，主要是军控措施。众所周知，俄罗斯与美国是世界上2个最大的拥核国家，双方的核武库牢牢占据了世界第1和第2位。因为苏联的关系，所以自俄罗斯成立以来，俄美的关系就一直比较紧张，存在着爆发热战的危险。如今美俄在军控问题上展开对话，对2国乃至世界来说都不失为一件好事。在某种程度上，限制美俄核军备是对世界和平的贡献，毕竟这2个国家拥有多次摧毁地球的能力。不过这也让外界对此产生了一种担忧，那就是双方一旦就核军备问题达成一致，那就此缓和下来的关系会不会让普京就此重新倒向西方呢？对于这一担忧，著名的国际关系专家金灿荣做出了一些解读。他认为3点原因决定普京不可能倒向西方。其一，美俄之间的根本性矛盾几乎不可调和。其二，作为西方世界潜在的敌人，俄罗斯崛起，那西方世界将陷入困境。其三，俄罗斯已经在西化过程上吃过一次亏了，最后的结果是经济差点崩溃，整个国家成为了西方国家的韭菜园。因此，俄罗斯倒向西方的可能性很小，基本上是0。不过，这2个国家的谈判对中国和世界来说都是好消息，毕竟不论从何种方向而言，限制军备总是有利于世界和平的。更何况，随着中俄关系的发展，双方在各领域的合作也在不断深化。毫不夸张地说，2国正处在历史的最佳时期，所以双方的关系自然不会因几次美俄秘密谈判而改变。相信未来的主旋律依然是中俄2国加强合作，共同对抗美国主导的霸权主义。如果没有什么特别重大意外的话，那日前被选为自由民主党主席的岸田文雄正式通过国会选举，成为日本第100届首相，将是一件板上钉钉的事。根据日本目前的政治生态以及受到美国影响的政治环境，岸田文雄保持对中国的强硬态度是可以预期的。虽然岸田文雄在自民党总裁及首相的角逐中获胜了，但对于大部分人来说还是相当的陌生。那么这位战胜了此前呼吁颇高的河野太郎新任日本首相到底是个什么来头呢？据了解，岸田文雄出生于日本的一个政治家庭，父亲和祖父都曾是日本众议院议员。除此之外，日本第78任首相宫泽启一也是岸田家的远亲。现年64岁的岸田文雄，他的政治生涯大约是在1990年左右开始的，真正崭露头角还要等到1994年。第一次被选为国会议员的岸田文雄就去了台湾，后来又担任与台湾关系密切的自民党青年局局长。于2007年返回日本，被任命为冲绳事务大臣。最初这岸田文雄为安倍内阁效力，后来转到福田内阁。2012年安倍再次当选之后，岸田文雄再次担任外交大臣。他在这个时期最重要的成就之一就是促成奥巴马对广岛的历史性访问。值得注意的是，这么多年来，岸田文雄一直被外界视为日本政坛的鹰派人物。他不但非常关心台海问题，还曾公开支持日本应该寻求发展核潜艇。因此，就像是日媒所说的那般，如果岸田文雄想要改善中日关系，那他就要防止台海问题对他颁布政策的干扰。然而，根据岸田文雄以往种种表现来看，他并没有改善中日关系的想法，这就意味着中日关系在不久的将来就要走向要做最坏的打算了。虽然双方的主流民意都希望2国关系朝好的方向发展，毕竟同以往相比，当下中日之间存在许多难得的改善关系的机会。首先，中国已经正式申请加入了由日本主导的 CPTPP。再者，明年是中日建交50周年，但现实往往都是你死我活。不出意外的话，岸田文雄会继承以日美同盟为基轴的传统外交路线，继续针对中国的印太结盟。在不久之前，日本首相菅义伟即将离任之际，第2次前往美国参加活动。这次活动其实就已经给岸田文雄的执政目标定下了基调，那就是继续保持以美国为中心，做好美国在亚太地区的桥头堡。相信这就是岸田新政的核心。在这样的一个核心之下，中日关系走向缓和，那就是天方夜谭。